新闻一开始哦，来看一个好消息，是刚传来上新的好消息，就是大家正注意咱国内导演魏德圣的新的电影《赛德克巴莱》，确定已经入围这一届威尼斯影展的竞赛影片。这部电影本来就正好国际正注意，认为讲有希望会当入围这一届的威尼斯影展，即马确定已经入围啊！导演魏德圣伊是讲伊正欢喜。用其已经翕的这《赛德克巴莱》的这个电影，前几天啊才公布伊第二季的预告片。这个电影历史的场面真大，嘛正用心特别打造这每一个场景，这效果让大家看了拢感觉正感动。即马确定已经入围这威尼斯的影展，这部电影是一个九月份要上映，是有两集。不过即摆呢，就是要用一集也是两集的方式，伫咧这威尼斯来放映。导演魏德圣下晡一个亲身甲大家讲。